有时候懂事，小朋友懂事是好事，可是像他这样太过懂事，如果说成是我好，那店长会哭哦。那你瞧，两只手都能用诶，一只手不方便也没问题啊。问题根本不在这里。对，其实会过得很辛苦，因为他们会想太多。啊，月宫的话，他会看出，我觉得他会看出来，是因为他本来就是属于很冷静的，周遭有什么线索都不会放过。他有注意到小樱的异常，所谓这什么？我从家里带来的，有一个是给西野哥哥的哦，谢谢。我那时候我不要，对吧？小樱该睡了。嗯，明天也要加油哦。太懂事的，其实很容易就是。这里是我昨天梦到的村庄，难道是这里变成废村之前的模样吗？可是为什么我会做这种梦？对不起，他们不让我跟你说话。对不起，对不起，你少接近我家孩子。啊！白白的妖怪，滚！白色妖怪，滚到一边，好恶心！最近一直收成不好，怎么办？应该房门都是不能进去的吧？啊，我饿了，小爱，你有点心糖果吗？哎，什么都没有，真是废物哎！小旺，妈妈买了点心回来，快吃吧！哇，谢谢妈妈！干什么？没你的份哦！不像话，真有脸在这里吃闲饭？真该把你这种阴暗的东西收留在家里。哦，是哦。哇，点心，可惜哦，没有小爱的份，呵呵。还有人家扛得住是不是？反正从那个这里面的他们废村人的想法很简单啊。对，我们集体排挤一个人，那什么事都是他的错啊。对，他会觉得有时候这些人真很恶心。哦，这个是青柳爱的妈妈吗？青柳，你是妈妈啊？妈妈，我终于见到你了，你到底去哪了？我们一直在等你，哎，一直在等你。我问爸爸妈妈去哪了，他也只回答我说去了远方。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现在你回来了，我们又可以一家三口一起生活了。妈妈，你妈妈不会回来的。对啊，很常会出现的。你是爱青柳爱，那小樱，你妈妈去了很远很远的地方哦，不是的，妈妈就在这里。妈妈，你去哪里了？可怜的小樱，不要不要留下我。其实你心里根本就明白，让你被你妈妈抛弃了。妈妈，啊，星野哥哥，没事吧？脸色好难看。没事，我没事。不要硬撑哦。嗯，对，他妈妈到底是跑哪去？第四天，我在很疑惑，妈妈到底跑哪去这件事情，很担心的去找他吧。哦，诶，这里还有你的饭菜。我今天做了日式早餐，你和小樱一起吃吧，看起来好好吃。你可以连我那份也吃了。哎，谢哥哥，你不吃吗？我早上一般都不饿，真浪费。啊，小樱啊，你还好吗？还好吗？吵死了。爸爸早，夜市很开心。哎，是吗？是吗？月光，小樱真是麻烦你照顾了。那小樱，你什么时候回来家里啊？中午、傍晚、夜里？我今天也要住西野哥哥家哦。No，同学没约会真开心，这爸爸也真的很强，真的。幸好今天出来约会啊，明天好像下雨，好险好险。这里也不简单，好吧，找黎旭吧。这里就是黎旭住的公寓，他跑速该不会是100吧？谁 知道？黎旭姐姐她没事吧？这种诡异的臭味，难道进去吧？他闻到了血腥味了。星夜哥哥，这红色的是……
来迟了吗？小姨，你待在这里，我进去看看。要小心哦。哇，等一下，跟他姐有得拼嘞！他的姐是直的被扯开，他是横的被扯开。第一节每秒跑速只有20，零吧？一具肢体破碎的尸体，来晚了吗？这么死去一定很痛苦吧？李旭、小李，他表情怪怪的。那李旭姐姐呢？我们好像晚了一步，怎么这样？七野哥哥，先报警，之后到咖啡厅和其他人会合。嗯。又来了，他又回头了。每次他回头都觉得很可怕。自己周围有人死去，实在是很不爽，不管是别人还是什么，我还是不能释怀。也许店长会交代小樱母亲那你忘了？你说这里结局吗？真假的？早安，你们两个怎么没有精神啊？李旭死了。来不及了，等我们赶到的时候已经……怎么会这样？没时间唏嘘了。你说的什么话？接下来是风谷，然后就轮到小樱了。以后有的是时间哭，但不是现在。嘿嘿嘿，有的时候我真的看不透你，你只是太过冷静，还是太冷血？还不是，星野哥哥是好人，我太了解他了。我相信星野哥哥，一直都相信他。哦，那真是谢了。你这个人怎么还是？是啊，星野真的很善良，不然也不会为了别人这么拼命。对不起啊，我说了这么冷酷的话。没什么。对了，前天风谷人了，好像还没来。现在你们怎么办？还不知道。那我们再去找一下那个以前在废村住过的姐姐吧。你说那个唯一的幸存者青柳望吗？也好，再跑一趟教堂吧。我也很想去，抱歉，今天我还有工作。干活去。是，这次就给我乖乖干活啊。他说今天天气真好，不过有雨的味道，明天可能下雨吧。喵子还能预测天气，真厉害。这只是随口一说吧。这花草才是我朋友，花草树木不会打我，不会伤害我，只要有植物陪伴，就什么都不需要，也不需要爸爸和妈妈。这是在演哈姆雷特还是？你们在做什么？在模仿爱欲与纯情之间，你的尸体我依然爱慕。我演的是被病态的恋人杀死的尸体，真是不得了的游戏。要一起来吗？你可以演一个被跟踪狂纠缠，最终悲剧的死去，红颜薄命的家人哦。我就算了，陷入永眠的你也很美。你们在干嘛？我扮演因为过于深爱恋人而把他杀了的男子。几位哥哥也，我干，切。几位哥哥明明就只有一个，那继续在这边祈祷那个吗？哦，没钱就无法生活，没钱都买不起，没钱就难以独立，没钱就万事皆休，这世道没钱寸步难行。人人皆有爱，人就是会爱别人，被别人爱的，怎么样才能被爱？我要怎么做才能得到妈妈的爱？小英，没什么，对不起。昨天小旺姐姐就是在这个房间里吧？她去哪了？请问你们有什么事吗？我们想找青柳小姐。哦，你们是小旺的朋友啊？她在院子里浇花呢。外面吗？谢谢你。是，小旺心里有很深的创伤，所以你们和她说话的时候请慎言。我们知道了。搬家的时候太特别了。还有和他说话会有点费劲，希望你们耐心一些。和他昨天发出有关系吗？谁知道？他们搬家的酒还蛮好玩的呀、啊。重点是谁会去看那种东西啊？不要在意的是这一个。你刚刚明就不在这。你好，昨天真对不起。不过我们有事情想请教一下青柳小姐。
你的哥哥怎么办？别哭，对不起，打扰一下，我们有事情想打听。真吗？哎，我的故乡吗？是的。声音好小，不仔细听就错过了。那里有我的故乡有。敬业哥哥，坚持。那村里有魔女啊？魔女？对，魔女，被诅咒的魔女。人人都说他是被诅咒的，住在墓地肮脏的一族，被村民们冷漠对待，一直恨，肯定会一直恨。所以魔女诅咒所有人，诅咒，杀了他们。哎，莫莉安安，晚上好哦。我也是被那个魔女，我的伤，魔女。那个魔女叫什么名字？青柳爱，我的姐姐。不过我们没有血缘关系。对不起，我说了太多话，很累了，我要休息了。魔法不是那个魔女，不一样。一个是拯救世界的，一个是害人的啊。一个会脱光衣服拯救世界，另外一个是包紧紧的，然后害死人。那这怎么选？也是当然选魔法少女比较好啊。不是，我什么话都没讲。嗯，不好意思，谢谢你。青柳爱吗？让青柳去调查一下吧。旺比较像姐姐吗？没有，那是因为他现在长大了。如果回到当初的话，他搞不好还比他还要小。小英，小爱，我有梦到，可是难道是真的？对，我刚刚说什么吗？我先说，我讲完了我就忘记了。暴眼少女人，我想知道这些教长他们要怎么碰到这种题材的作品。如果是文学方面的话，教堂那边应该会蛮多的吧，因为他们这不是只是教堂，而且还是收留那些儿童的、啊、所以我倒觉得这还蛮正常的。小英啊，对不起，没什么，找回咖啡厅。哇塞，等一下，这些是什么东西？在干嘛？好，欢迎回来。现在有点偷开不小声。鸟井他把菜做坏，现在忙着收拾残局了。店长，嘘。道真哥哥，以后我们一起来练习做饭吧。你以后还是别下厨了。说起来，其他人呢？刚才小光打电话说会和小明一起过来，不过字数完全没有音讯。那怎么办？只能在这里等了。我们先出去吧。母女之家。那四个房间发出声音，不是只有母女之家而已吧？还蛮多都会有让房间发出声音的、啊。哦，所以他们要出去外面找，是不是？这个菜做坏的实在是有点厉害。今天搞得定吗？他弄完的我会加把劲的。你要把它吃掉吗？越来越多的黑暗料理，没有人吗？我魔女之家都是国语的事。我第一次接触的魔女之家是大学二年级，那个时候我朋友要看那个 God JJ， 那个时候他在看他玩，然后就说：“哎、欸，这个游戏感觉不错，你要玩看看。”结果我们两个都直接被他吓，被那魔女之家吓得半死。我说啊，就是问你到底有没有在废村搞过什么咒术？都说了多少遍我没有，我都听到了怨恨声音，肯定做了，少骗我、哦。到底搞什么名堂？林毅学长，你在这做什么？散播邪教吗？我们的小子还有小不点，能在这里遇到真的太巧了。我们前天在学校见过吧？站在大门口那个警察叔叔。对，我叫佐藤善杰，负责处理你们学校的那件案子。你说小岭是吗？你的朋友我深感遗憾，我到现在都没办法理解为什么他非得以残酷的方式送命。抱歉，我失言了。没有。不过为什么警察叔叔和林毅学长你们会在这？那是因为是这家伙突然找我搭话，问我你们是采制工学院的学生吗？如果关于后者岭的案件你们有什么线索的话，请告诉我。我没有穿采制工学院的制服，为什么这蠢材会跑来问我？可是江姆哥哥是采制工学院的、啊，那警察叔叔不就找对人了吗？
算是吧，那你就帮忙协助调查呗。吵死了，别纠结那些细微末节，更重要的是，他非说我在那个十年前变成废村的地方实行的叫什么恋爱咒术的东西。玩恐怖游戏都会得到成长症候群，会一直成长。我也是啊，你没看到我刚刚走几步，我都一直存，一直存，一直存，就是被那个被一些要定点成长的东西害的。你们知道些什么吗？嗯，那是佐藤善己跟佐藤诅咒。抱歉，这种话题你不相信对吧？嗯，而且如果你们说的是真的，那么后者领同学就是因为诅咒才身亡。拿到钥匙绝对要承担中二病，中二傲娇病。他是啊，他现在还在叛逆期嘛。他只是被别人拖了，他很衰啊，他老婆帮他用的吧？是啊，这太不科学了，我没办法相信。你不信也没关系啊。啊？我也很想这么说，但如果真的施咒的话，那就另当别论了。欸，抱歉，我确实是没有。说起来，我连那个废村都没有去过。那可能有其他人擅自使用了警察叔叔的名字吧，差不多吧。如果不弄清楚施咒的时间，那就没办法确定诅咒的期限了。哼，在我们找到解咒方法之前，你可得坚持别过了，笨警察，我走了。江门哥，他走了，很快又会见面的，我们也走吧。等一下，话还没说完，我们也快没时间了，再会。话说，他的手的善吉案都没有人发现吗？哎，咒术师之比较喜欢这类话题。他们那时候不是在那边讲说佐藤善吉跟佐藤师之，没有人注意到哎、欸。难道说可怜的警察叔叔，最衰的那一种？哇，已经这么晚了，感觉最近时间过得真快。回咖啡厅吧，小光哥哥他们可能已经来了。真的还会上瘾，这最糟糕了，不能不上瘾啊！随时都会那个。什么好久不见，不才几个小时吗？不要计较那么多细节啊，今天要回家来对吧？都说了还不回去啊 ？No！ 蒙古他们人了。哦，他们在二楼，去一起喝杯茶吧。二楼走。但他是被拖下去的、啊，被他老婆害的。佐藤善己跟佐藤师之吧，如果我没记错名字。欸，我有存档吗？啊，算了。啊，月宫小樱，怎么那么慢？对不起，我们有些在意的事情，所以去调查了一下。前天不在啊，算了，我们交换一下情报吧。这来不及救离旭学姐了吗？我们到的时候，离旭已经死了，也没有发现解咒线索。怎么会这样？不过，我们也跟以前在废村居住过的人打听了一些消息。他叫青柳望，没有是不是？好、哦，对，就是他。我也听哥哥提到了这个名字，总觉得在哪里听过。你是说，那个叫青柳望的人是我看病的那个家医院的常客？据说现在还在那里进进出出，反复短期住院。所以我们今天跟医院的护士们打听了他的消息。哦，嗯，看得出来有长大。他们说青柳望是废村村长一家的独生女，他的父母一直没生育，本来都已经快要放弃了，结果老来得女，所以特别疼爱他。废村以前叫做爱命村，在那里流行过一种咒术。村子深处有守墓人一族的坟，把愿望写在纸上，放到那里，愿望就会实现。不是啊，不是啊，都没存了，我还能怎么办？难不成你要我特地 F12再回去存这样吗？不要吧。守墓人就是管理坟墓的人。而听说那守墓人一家的独生女，父母双亡，被青柳家收养。可是据说那个孩子在村长家被当成累赘对待。姐应该没有血缘关系，但好歹辈分上也算是姐姐，但她却被小旺各种欺负。